嗨，嗨，朋友聊天，大家好吼。我要来讲一条短短的童谣啊，吼，本天了读啊，吼，讲一条短短的吼，讲老虎哥，叫上毛，也做蛇自唱歌，也夹棒个字来唱吼，老虎哥吼。做人啦吼，做人呢，天头帮扫毛啊，人啊也只做蛇做钱个人，很细嘛毋知天天天头帮扫毛，狗唱歌咯吼就是安样讲吼，也爱做安辛苦去嘛毋知吼，看又失灭就来咸来失了咩含多。也做蛇自唱歌，系教会唱歌，也爱做着安辛苦咩毋知，看到有翕倒来翕了就来唱，啊无也夹棒子来唱，就是安样讲尔吼我先讲条童谣短短的吼，老虎哥叫上毛，也做蛇自唱歌。也夹棒自来唱安样讲尔，拜拜。爱读的人就读，唔爱读的好咧。